大家好，我是陈琳。之前呢，在讲这音响喇叭的时候啊，我有讲过在 BNW805、先讲清楚是书架喇叭，在805之前呢，我最喜欢的喇叭就是 ATC 的 SCM7。那其实我之前有录过影片嘛，讲这 SCM7 哦，但是你今天看到，这 SCM7 的外形不一样了怎么跟之前差很多？之前还有一个深色的木头哦，也因为那个深色木头被很多人说丑，但是现在看起来非常漂亮，我觉得一整个就是很有那种高级音响的 feel， 跟这 LA Audio 的扩拉机搭起来还蛮搭的。那它变成这样子是为什么呢？其实当然就是因为又换一代了嘛。到目前为止SCM7 已经出到第三代了，这是 Mark3。那这 Mark3 呢，到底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到底好听在哪里呢？今天我就来跟大家谈谈这个最新的 ATC SCM7 它到底是有多么的厉害。我真的是当初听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有一种痛哭流涕的感觉哦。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我们今天就来谈这件事情啊。那开始之前，记得要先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铃铛，打开通知啊。那我们就开始了。这个 SCM7 啊，它到现在出到第三代哦，其实第二代大概就是在我大学那个时候，其实第三代出也有好一段时间，大概有两三年了吧。不过呢，之前一直没有听听看哦，最近我就来好好的认真听，没想到一听，哎呀，刚刚讲真的就是痛哭流涕。为什么？因为之前那一对 SCM7 第二代就是我自己的那一对，我呢在里面呢，从电容器到线到里面的蚕丝，花了我非常大的力去把它整个改了，只差那喇叭座没有改，剩下全部改了非常多次，我都想不起来我到底拆那个喇叭拆过几次，为的呢就是可以把它的高频弄得亮一点。之前有讲过 SCM7 最大的罩门就是它的高频哦。 SCM7 什么都好，它就两个缺点，第一个是高频，它的高频不够亮哦，它的高频总是好像有一层纱盖在那里的感觉那花很多的力气总算让它没有那层纱，但依然还是稍嫌暗了一点，只要你的扩大机哦，那个推力不够，它就是听起来暗暗的。那第二个缺点就是基于因为它的高频不够亮的关系，所以它的音场啊听起来完全不开阔，再加上它是一个全密闭式的喇叭，它不像有的喇叭有那种反射孔哦，像之前 Diodio 喇叭它的反射孔就在背后哦，那这种喇叭它全密闭式，高频又不够亮，听起来音场就是窄窄的。虽然没有 Harbass 的那个喇叭那么夸张， Harbass 的喇叭听起来就像在箱子里面唱歌一样好像你去那个怎么讲呢，就好像你在浴室里唱歌的那种感觉感觉就是好像闷在一起的那种样子。而 SCM7 稍微好一点，可是呢它听起来还是稍微局限，就你可能说你想要让这音场超过这喇叭的两边，那是比较困难的可能要靠扩大机跟 DA 去做。如果是像那 BNW805， 最近我也会拍805的影片，如果是像805轻轻松松那个音场直接就是突破天际，可是呢 SCM7 永远就是这里好像有个小舞台在喇叭之间有个小舞台，要花很大力气，费很多功夫，花很多的钱才能够让它有非常好的表现，那当然是值得，但问题是真的太辛苦了。那到了这个第三代的时候，为什么痛哭流涕？就是因为刚刚讲那些问题直接解决了。其实到了这第三代的 SCM7 的时候它除了外形有一个大改变之外，最大最大的就当初看到它发表的时候，我最印象最深刻就是它的高音单体。你看它的高音单体变成一个铁板，然后呢还用锁螺丝的这样锁在上面，上面还写了 Made in England 这个 还有小小的雷雕在上面。那为什么变成这样特别讲呢？如果你还记得之前的 SCM7， 它是一个木板，然后中间有一个小小圆洞，里面有一个高音单体。那如果你真的把它拆开，你会发现那高音单体非常的烂，它就是一个这样子一个软膜，然后后面有个线圈没有了，是什么东西都没有，看起来就是一个很烂的单体。可是到了这个第三代的 SCM7， 它的高音单体终于换了。为什么它有一个这么大的原版？因为它的高音单体整个模组就是这么大，它后面呢终于是一个完整的高音单体的模组，也就是说它重新设计了高音单体，不再是过去那个把所有的成本都压在箱体跟中低音单体，然后弄一个很烂的高音的那种喇叭，而是它真的给你一个好的高音单体。而这个好的高音单体呢，
我必须说真的很厉害，在我刚开声就是从箱子里拿出来一接上我的扩大机，我现在用的是 Acuface 的C200 跟 P300、哦、这个很好记 C200 P300、这样子的扩大机的组合呢，直接推，这真的是我当初花了那么大力气改喇叭到底是为了什么。我改好的那个喇叭的声音听起来还输给新的喇叭，你一定想说怎么那么夸张，那喇叭还是全新的都没有 run 就这么好听，我真的是哦，还没有 run 就很好听了，它的整个高频啊就是完全像是可以充斥在你空间的那种感觉，哇，听起来整个过去好像盖住一层布的那个声音呢，就好像你把布拿起来，就好像你会想说我过去是在我的喇叭上面盖了一块棉被嘛的那种感觉，现在你就是把棉被拿下来了。那这个喇叭呢，它的高音哦，虽然说非常的亮，但当然还是有缺点，就是我想可能还是受限里面的线材跟零件啦，它的高频的音色啊，没有我那一对的好，没有那么的漂亮的音色，尤其是在小提琴的时候，那个漂亮的插弦的那种质感是没有的。但有两个可能哦，第一个就我刚刚讲的，可能受限于零件，因为毕竟 SEM7 它不是很贵的喇叭，才40000块上下而已，你不能期待它用多好的料。如果你是 BNW 的805D3 的话，哇，那就不用说了，一对200000+的书架喇叭里面用的料都是最好的，直接就是莽豆腐的电容。但是这个嘿嘿，不要想太多哦，在莽豆腐的电容如果里面全换了，那个价格就差不多是这喇叭的一半了，所以不可能的事情哦。所以第一个可能性呢，就是它的零件不够好，那这要换才知道。那第二个呢，应该是还没 run 哦，因为毕竟是全新的喇叭，但全新的喇叭整体的三频均能表现就已经赢过我的旧版的第二代 SCM7， 那跟第一代就更不用说了哈。第一代很多人说它很难搞什么的，其实我认为不只是难搞啦，哦，它不只是难推而已，它其实它的高频再怎么弄就是那样子。所以如果你听一些人声啊，一些台语老歌，因为以前台语老歌的录音是比较扁，或者是日语的老歌哦，以前的录音比较干、比较扁的情况呢，用那听是很好听。可是如果拿来听，比如说电影配乐啦，或者是大编制的交响啦，听起来就会怪怪的哦，好像像声音都糊在一起那种感觉。可是到了这个新的 SCM7， 这些问题都没有了，因为它不只是提升了高频的解析，同时它的中低频的反应 Q 弹感跟解析也好很多哦。其实它的单体哦，仔细看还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它的整个材质啊，还有它的纹路，还有它的弦边设计，都跟旧的 SCM7 有蛮大的不同。你看影片可能看不出来啦，但是实际看的话你就知道它真的是不同的东西。那它这个单体呢，在这个新的箱体这样设计的情况下，它的中频跟低频的解析变得非常的好，它的低频下潜依然是 SCM7 那个非常惊人的小钢炮小巨人的那种低频表现，但是它的颗粒感、它的 Q 弹感、它的整个低频的收放都变得更加的得心应手。当然啦，我用 Acuface 这本来就是比较亮的扩大机，可是那套扩大机我也有拿来推我自己原本旧的 ATC 啊，所以呢，不要去怀疑说是不是搭配的问题啊，我在同样的搭配下会有这么截然不同的表现，我们就可以看到 SCM7 真的有非常非常大的提升。那这个喇叭哦，它除了说这个解析的提升之外呢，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反应速度。在过去呢 ，SCM7 没有改的情况，它听起来会有一点点拖泥带水的感觉。那这种问题呢，比较常见的是扩大机推力不足。如果呢，你用的是推力比较小的扩大机，你在推着 SCM7 的话，就比较容易出现一些声音有点拖，比如说那低频好像收放不是很明确，那鼓声哦就咚，然后好像收不回来那种感觉。所以呢，通常都会需要搭配推力好、瓦数大的扩大机哦。所以之前呢，有一些朋友他在用这个扩大机的时候，我会建议他，如果你不是预算有太大考量的话，或者是你一定要全新的，我都会建议他直接用右声的前后级，因为右声的后级的推力非常大，所以呢拿来推这个 ACM7 就非常的刚好。可是呢，这个新的这一对喇叭哦，其实他还是要用大推力的扩大机，可是在同样的情况下，也就是你用同一台扩大机的情况下，它的整个反应速度、它的低频的收放就不再会像过去那样子哇，整个低频失控，它就会变得颗粒非常的明确，但是又不会像之前说的什么伊拉克喇叭或者是 Dionodio 喇叭那样子比较偏解析的声音啊，它真的就是
为什么我会觉得它是又胜过 那个 Diodio， 就是因为呢它同时兼具了中频的厚实度、高频的解析、低频的收放自如，同时呢它还有非常漂亮的人声厚度，你在听人声的时候那真的是非常的好听，像我最近用它听那釜山雅致的 CD， 哇，真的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厚实，就好像真的釜山雅致在你面前唱歌那种感觉。但其实我也没有实际看过釜山雅致在我面前唱歌是什么感觉啦，但真的就像是真的有一个人，不管是他的形体、他的中频厚实度、扎实度，都像是真的一个人站在你的面前对着你讲话的那种感觉哦。这个这么好的解析，尤其是在还没有 run in、没有改机的情况下就有这样的表现，我认为这个 SEM7 真的是非常大的提升哦，让我都想要再买一对了。可是不行哦，我只能把目标放在未来的 B&W 的800系列上，这个就让它成为回忆吧哦。当然啦、啊、如果说你也想要直接跨入这个更高阶high音响的门槛，那么SEM7 绝对是非常值得收藏的喇叭，因为呢它的可玩性非常高，哪怕你未来用个几十万的扩拉机、几十万的讯源，都未必能够满足它。它就是一个这样的怪兽。那新的这个 SEM7 呢，除了外形变之外呢，它的网罩也变了，变成这样一格一格的网罩。我个人认为没有很好看啊，不过呢这个网罩是铁的，还蛮有质感的，如果你家有猫咪或小朋友的话，记得要把它盖上去哦，这样子可以避免小朋友破坏你的这个喇叭哦。那这个至于你如果问我说陈林严选的组合搭配哪一台扩大机呢，这个用 M3 就满足不了了，最低起跳是这一台 LA Audio 的 A50 扩大机。这个 A50 扩大机呢用的是四根 EL34， 前面用的是 EAR-H7 的真空管，它是真正的传统真空管扩大机的架构呢，所以呢如果你真的要玩真空管的话，这八支真空管换起来差不多可以再买一台哦，但是我不建议现在就这样玩啦、啊、买了这个扩大机，买了这喇叭，你还有很多路要走呢，你的讯源都还没买，为什么？因为这台没有蓝牙，没有 USB， 什么都要自备。当然你也可以先用个 3.5 转 RCA 插你的 iPad， 插你的电脑，但是既然都花钱玩到这个程度了，赶快再准备下一笔钱买个讯源吧啊、哦！这个音响才是真正的要开始玩音响的感觉，已经不再是那个为了价格什么去做一个平衡的 M3 了哦。当然你如果想要更好的提升，还有 LA Audio 的 A60 或者是更多其他的大推力扩拉机都有很好的选择，那如果你有那些问题直接我们再来讨论哦。今天这 SEM7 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的想法和看法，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哦，我们之后再来讨论。另外呢也记得，如果你还想要看我再讲什么样关于音响的事情，也都可以直接在下面留言，我之后也都会再来录影哦。今天就说到这里啦，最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铃铛、打开通知、按赞加分享。我是陈林，我们明天见，拜拜。